最快可能在明天的上午开始它的暴风圈就会逐渐开始从恒春半岛，然后台东这边开始进来到台湾的陆地了。那暴风圈影响的时间看起来会一直延续到礼拜4的下午左右比较有可能的地方大概就是在台东、屏东这些地方比较有机会时间点的话可能是会落在礼拜4左右的这个时间。苏拉台风在吕宋岛附近徘徊许久，目前已经往西北方前进，预计对南部影响比较大。而气象专家吴胜宇则表示，台风今晚就有机会进入巴士海峡。目前苏拉台风在这个吕宋岛的东北方近海那看起来的话是已经开始逐渐的往西北的方向在移动。那大概今天晚上就有机会逐渐进来到这个巴士海峡那明天到后天之间呢，它的东西应该是会通过恒春的南方海面然后经过台湾海峡南部之后，到礼拜5就逐渐的往这个大陆广东的方向过去那按照现在这样子的这个路径上来看的话这个台风的暴风圈应该还是会影响到包括这个台东，然后到屏东，还有高雄跟台南这些地方那预估最快可能在明天的上午开始它的暴风圈就会逐渐开始从恒春半岛，然后台东这边开始进来到台湾的陆地了。那暴风圈影响的时间看起来会一直延续到礼拜4的下午左右这个台风的暴风圈就会逐渐脱离台湾本岛的陆地，那离开台湾附近那所以说陆上的台风警报解除的时间呢，可能是会落在礼拜4的下午左右就是大概差不多有48个小时左右的这个时间那至于说海上台风警报的话，看起来要等到礼拜5就当礼拜5这个台风更进一步往这个广东沿岸靠近了之后，大概在礼拜5的清晨到上午这段期间呢，海上台风警报也就会有机会解除了那按照目前的这个路径上来看的话主要的影响大概会是落在南台湾尤其是东南部地区包括台东，然后这个恒春半岛，另外就是屏东这个地方风雨的状况会是比较明显的。那至于说在北部啊，然后在中部这些地方，看起来的话就比较不受到影响因为它会在暴风圈的范围之外，然后也不会发布这些地方的这个陆上的台风警报所以虽然说可能在北部也会有这种台风外围环流的一阵一阵的这个风雨的这个状况但是应该不会非常的大大概就是这样子，偶尔来一阵的这种风雨的这种情形那至于说中部这边的话，基本上大概就是这一次大概全程都会受到这个中央山脉地形的屏障看起来的话，风跟雨的状况应该都不会太明显。比较有可能的地方大概就是在台东、屏东这些地方比较有机会时间点的话可能是会落在礼拜4左右的这个时间但是因为这个台风的速度上还有方向上可能都还有一些变化就是不排除说它的路径有可能再更往南边修正一点如果再更往南边修正一点的话，它的台风中心附近最强的这个风雨大概就不会影响到我们陆地上的这个情况，那风跟雨的情形都会再更减小所以说会不会达到这个放假的标准，我觉得可以再观察明天的这整个路径变化这个情形那明天看起来的话，应该风雨的状况可能还没有办法那么明显的达到这个放假的标准但是明天晚上到后天之间机会看起来就会比较高一点。周末看起来的话，应该会是转为这种午后有雷雨的这种天气的形态因为这个台风远离，然后东边的这个海葵台风也慢慢的北上了之后的话，基本上我们算是在一个比较低压带的这个范围里面，天气状况还是不太稳定那主要会是发生在午后的热对流雷雨的这种情况那应该会有一些局部大雷雨出现这个机会所以说虽然周末可能台风就离开了但是天气的状况还没有到非常的稳定这个也要提醒大家特别注意。